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七。我现在带我女儿去诊所看一下，这2天她咳嗽的很厉害。现在晚上7点钟了，我带她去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彩美玉。今天我爸爸带我去看病，然后我这几天在咳嗽，然后爸爸要去给我拿点药喝。现在去那个诊所的路上突然下雨了，我现在找个车，打个车过去。我叫我女儿在那个门口那里等着的。好了，找了这个车过去。现在到了这个诊所这里来了，我现在进去跟她看一下。刚刚医生检查了，我让他不打针，然后贴点膏药，然后拿点药回去吃吧。现在在配药。对。然后现在准备回家了，然后帮他身上贴了4个，是4个吗？贴了4个中药，那个中药熬的，然后贴到他的那个经脉吧。到明天来再换一次药，希望这2天快点好起来吧，快点好起来好不好？好。好起来就可以上学读书是吧？嗯。免得咳嗽影响学习，对不对？嗯。你的作业什么时候写啊？明天。明天写作业是吧？是。好，那就吃完药早点睡觉好不好？好。好。现在药拿回来了，现在我把它化点开水给我女儿喝。女儿现在在喝药了，她挺坚强的，有药她一口气都能把它喝完。这是喝的第2包药，我女儿说有点苦，但是她还是坚强的一口气把它喝完。现在给我小宝宝洗一下屁股，他刚刚睡醒了。现在给我小宝宝洗个屁股，他刚刚拉屎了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了，不喝了。我宝宝的屁股这2天擦完药，明显的好了很多。前2天就烂的有点厉害，这2天就好了很多。这里好轻啊，这里。现在好了很多了，明显的好转了。好了，可以了。现在我宝宝把它洗干净了，现在眼睛睁得好大了，在这里玩，好舒服啊！小宝宝，给爸爸笑一个。咦，我女儿好喜欢他了，我大女儿。刚刚我女儿喝完药了，现在让她早点脱完衣服，早点睡觉吧。希望明天一觉醒来咳嗽就好一点，人精神一点吧。我这个女儿挺乖的，挺懂事的。我的这个大女儿我也超喜欢她的。好了，我女儿现在已经让她睡觉了。我大女儿这2天咳嗽的也比较厉害，不舒服。然后小宝宝前段时间屁股有点红肿，然后这2天抹完药之后好了很多，明显的好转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，希望大家给我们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